二分之一，我会裁掉二分之一的员工。而你绝对是第一个，你没有过节，你没有过节，这是我的私事，所以请叫我钟副总，你有责任。早安，你来了。那你们不存在。 两位早。两位早。带入负心汉，就给我。你没事吧？没有。我可是早就无人晋级的选手，像某人，我得了冠军还被取消资格，我很好啊。 我就说嘛，人事不要乱关心别人，人爱性泛滥，我会去捐款救灾、做公益哦。看什么？我不用工作的、啊。捐款至少还有收据可以拿去抵税。你现在这样子，你在打脸、脸肿。肿，这么有嘴硬。那我的约会怎么办？叫这个一起过来，上次没这么多次。好啊。嗨。 你竟然会被约谈？こんなこともできない。まだあなたないものはありません。これが僕の役目。